感谢手。我真的没有吃过这样的蔬菜。哦，像那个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甜的姐姐。大家知道我最近又在采野菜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今天我们到了一片里面有很多很多不同品种的野草和野菜的地方。过去的几个星期里面，我在尝试不同的品种，我从来没有见过，从小到大从来没有见过的品种的野菜。那么在证实了这些野菜是无毒的，并且有益的，并且非常好吃的情况下，我今天来逐一的给大家介绍，有几种我最近发现的，这个森林里的野草，或者叫做热菜。今天我首先要给大家介绍的，我在最近的尝试过程当中认为最好吃的一种野菜就是这个。这个就是它了。哎呀，这种野菜，我实话实说，活了40年在上海的时候从未见过，从未听过，从未尝过。但是我偶尔记忆当中曾经记得，在我婆婆家的花园里，我曾经看到过这样的野草，而且我甚至记得在，前几年我婆婆还在世的时候，我老公曾经叫我帮忙帮我婆婆拔过这个野草，因为它的繁殖能力超强，并且是一种害草。那么今时今日，到了2021年的春天，我才知道这种野草中文名字叫 Giersch， 啊，德文名字叫做 Giersch， 中文名字叫做羊角芹。它很好辨认，因为它的茎是三角形的啊。那么在东北的啊，大兴安岭啊，长白山区域的原始森林里面也是有这种野菜的。那么东北的小伙伴们应该是叫它老山芹。根挖出来它是连着根长的，像草莓一样，它是这么一溜长的，有一根茎。我特别喜欢吃，吃了两次了，确定没问题，这次才介绍给大家。这个羊角芹嚼上去略微有一点上海人我从小吃到大那种草头的口感，没有草头那么老，但是有一些草的这种口感。但是呢，同时它又有一种香菜和芹菜有一点不一样，鉴于香菜和芹菜之间的香味，所以我个人觉得非常好吃。我刚才用白酒替代了黄酒，用上海人做酒香草头的这种方式做的酒香羊角芹。这个菜怎么做怎么好吃，没有任何的对亚洲人来说没有任何的入口不适感，所以喜欢吃蔬菜的小伙伴如果在德国吃不到，强烈推荐试一下，太好吃了。我现在汗差一口都没吃上呢，太好吃了。尤其现在这个嫩的时候，太好吃了，无法形容。哇，这还真的没有，我真的没有吃过这样的蔬菜，江浙沪真的没有。我要这么摄像机对着我拍，我估计两分钟这盘菜就没了。我不舍得吃的那么快，太好吃了，香的，这不是青菜这种没有味道的蔬菜，是有独特香味的蔬菜。哦，像那个，像米稀。啊，我终于想出来了，可
口感吃上去像米稀，米线怎么说？上海话叫米稀，米稀普通话怎么说？口感吃上去像米线，像红米线，不是像玉米线，味道也有点像。我终于想出来了，我总觉得这个味道其实还是，就是说不是陌生到让我没有联想的这种，像米线，但是它口感呢稍微比米线更像草一点，香的，很好吃，吐血推荐。看看我可以试试你的羊小琴今天摘到那个，要不我又吃完了。我不想吃，我真的不。你试试。很嫩很嫩。一个。啊，一个来。好吃吧？好吃啊。小朋友是不是都爱吃蔬菜？